回信、邮件、弄、放心、偷、满、丢、换、一块、同时、保护、出门、现代、传统、除夕、春节、节日、带来、当中、法律、方面、开玩笑、可惜、老太太、有名、自由、社会、时差、市区、温泉、公路、速度、到处、地点、巴士、加油、摩托车、机车、船、地铁、捷运、停车场、月台、搭、飞、下、上、这些、那些、东方、非洲。